天睡之孝道机，这是截止目前为止玩过最硬核的种田游戏。虽然是一款两年前发售的老游戏，但是我敢肯定，知道这款游戏的国区玩家依然很少。我想主要的原因就是价格的门槛。当年发售时，国区的普通版350，豪华版甚至高达550。这20斤牛肉的价格就直接将很多玩家拒之门外了。不过这也是我对这款游戏的唯一缺点评价。抛开价格，这绝对是一款值得你收藏的良心作品。游戏的故事剧情很简单，甚至很沙雕。我们扮演的是一位蛮横骄纵、整天无所事事、到处捣蛋的神界公主。然而一次意外的发生，将她无忧无虑的生活就此打破。因为几个平民误闯了神界，还偷吃了粮食，在被公主驱赶的过程中，不小心失手把神界的粮仓给全部烧毁了，于是就被天神惩罚，和平民们一同发配边疆，去到蛮荒之地鬼岛。在这里你要学会与人类共处，并且负责岛上的建设，而且他们所有人的吃喝拉撒都要由你一人来打理。于是你只能外出打怪、探索、收集食物、材料。这里的探索功能采用的是大地图小关卡模式，关卡也是随着剧情的推进一步步的解锁。战斗系统采用的是 2D 横版模式，跟大多数横版战斗游戏差不多，刷副本、刷材料，然后锻造更好的装备。不同属性的怪物需要搭配相对应的武器、技能、符文，才可以伤害最佳化。最重要的是，该款游戏的战斗系统不像别的割草游戏那样只管刷刷刷就行了，它是没有办法通过刷怪来提高等级的，而且怪物都是有等级压制的，特别是天黑之后，白天轻松能过的关卡，到了晚上瞬间开启噩梦模式，你对他们造成的所有伤害都直接变成一，而且你想要通过提高属性杀回马枪的话，也只能通过吃饭的方式获得短暂的属性加成。如果想要提高等级的话，那只能种田了。这也是该游戏的最核心玩法，你需要一步一步基本1:1的模拟种植水稻。首先就是开垦犁地，你需要把荒地开辟成可以种植的土地，在这个过程中需要你一锄头一锄头进行松土，如果土质太过硬或者碎石没有清理完，都会影响后续水稻的生长。第二步就是筛选种子了，你需要在春天来临之前筛选出最适合种植的种子，你可以用泥土或者盐加在水里和种子一起搅拌，浮出水面的种子就是劣质品，沉在水底的就是最适合插秧的。如果想要种子多一点就少放点泥土，想要种子质量好一点的话就多一点泥土。对盐的控制也非常有讲究，虽然盐能驱虫让种子的质量最佳化，但盐太多的话反而会让水稻生病，造成收成大大减少。接着就是插秧种植了，插秧也是非常有讲究的，这一环节也需要玩家一步一步一根一根的幼苗种植下去，不同的排列种植方式都会形成不一样的生长结构，分为密集种植、稀疏种植跟标准种植，这些对水稻的产量以及质量都有不同的影响。插秧种植完后，你以为就可以安安心心的出去遛弯了？那你就大错特错了。在之后的环节里，我是一分钟就没有闲过，现在才是需要你细心照料水稻的关键阶段。首先你就需要每天去茅房挑大粪，准备好隔天的肥料，保证水稻每天有充足的养分吸收。其次还要经常给农田除草、赶鸭子驱虫，因为杂草会分走肥料的养分，害虫会让水稻患病。四季交替的天气以及当天的气温都要注意，农田里的水量跟水温都需要根据当天的天气来应对控制。夏天日照不能太久，雨季要注意水量的排放。我经常在下雨天出门遛弯，等我回来的时候农田直接变鱼塘了，水稻还染上了一身毛病，直接影响了大米的属性加成。等你好不容易熬到秋天，终于可以收割了，我以为可以开开心心的吃上大米饭了，结果我又错了。收割完的水稻首先要把它晒干，在冬天来临之前把它放进仓库，如果在这个过程中天空不作美的话，都会影响水稻的干燥度跟入仓的时间。入了农仓之后还要打谷，就是脱粒，把每一颗水稻上面的稻米分离出来，接着还需要把分离出来的稻米再进行脱壳，才能获得糙米。如果想要获得我们天天吃到的那种白晶晶亮灿灿的米饭，你还需要反复的筋膜，去掉粗糙的部分，一系列复杂的流程弄完后，最终才能获得白米，吃上一口香喷喷的大米饭。不得不说，天睡之孝道机这款游戏真的是让我眼前一亮， 2D 横版的战斗系统加上 3D 版的种植系统，都是目前同类游戏没有的缝合怪，再加上可爱的日系主题风格以及各种滑稽搞笑的游戏配音，让你在过剧情的时候仿佛有
有一种看动漫的感觉，像我这种猛男在游玩的时候都会不禁感叹，哇，画风太可爱了，更别说那些萌妹子玩家。而且玩这款游戏我真觉得是赚到了，因为为了把田种好，防止水稻出现各种坏死的情况，我查阅了大量跟水稻种植有关的资料，不仅玩了游戏还学到了很多农业知识，而且深深地体会到粒粒皆辛苦这句话的含义。真希望以后能多出一些这样的游戏，通过游戏的方式来科普各种知识，何乐而不为呢？最后友情提醒各位朋友，该款游戏目前国区价格依然偏高，我们不做韭菜，如果你喜欢这款游戏的话，还是有很多非常省钱的方式可以玩到它，就比如某阿根廷地区的农业不是很发达，大家可以过去支援一下。好了，喜欢的朋友记得双击点赞，别忘了分享给你喜欢种菜的小伙伴哦。